啊，这位深圳的王居士，啊，他带他的朋友问两个问题。第一个，妻子知道丈夫在外面找女人想离婚，也曾试过看对方的好处，但不能平静内心的矛盾。 至今丈夫不能转变，维持表面虚有的家已不必要，该如何走出困境？你去听那个蔡礼旭讲的《弟子规》，他讲到这个例子，啊，离婚绝对不是好事情。 希望的时候，哎、呃，要认真好好的来学习。啊，希望每个人都能成为善人，每一个家庭都能够和睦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家庭是社会的最基层的组织。啊，我们把整个社会，比如说个人生。 家庭是身体的细胞，如果这个细胞都坏了，啊，坏的太多了，人就不能活了。今天整个社会的动乱，原因第一个原因在哪里？我就觉得离婚率太高，啊，造成整个社会的动乱。 你要不要背因果责任啊？啊，你这个夫妻两个人吵架小事情啊，你把天下吵翻了，你叫这么多人，几十亿人都在那受罪呀、啊，你的罪就重了。这没人想到的，这是事实啊！啊，所以你懂得这个道理，结婚就要慎重。 啊，这不是儿戏，啊，所以中国故事古时古礼，结婚非常隆重啊。啊，为什么呢？告诉你，这是人生最大的一桩事情。啊，家庭能不能兴旺，系于这桩事情。啊，乃至于国家的兴衰也系于这桩事情，太大了这事情。 啊、孟夫子说得好啊，行有不得了，反求诸己。啊，你不要去怪对方，要自己检讨啊。啊，为什么会有今天？为什么会有这个状况？啊，认真努力改进，啊，啊，才能够把这个事情圆满解决。啊，要真正。 求智慧，啊，要真正的学做个好人，做个善人，啊，做个真正有智慧、有德行的人。啊，这个先生纵然是冤亲债主，也要把冤亲债主啊要化解。 转运为情的、啊，啊，转迷为悟啊，啊，转不善为至善的，你要去转环境的、啊，从哪里转？从自己本身转，啊，不是从外境转，啊，自己心转了，身心都转了，环境都会随你转，啊，这是一定的道理。 一切要从自己本身去做起，啊，绝不是说离婚，离婚会很痛苦。如果有儿女的话，那你的罪过就更重。啊，你看今天全世界犯罪率最高的，你调查一下，都是单亲的罪。啊，你要不要承担这个后果？啊，要不要承担这个责任？ 第二个问题就是，还有一个朋友的丈夫把女人带回来，让妻子给他烧饭吃，烧不如意啊，就拳打相拳脚相加。妻子带着小孩啊，常常哭到半夜，啊，这样的婚姻该忍到什么时候？啊，找人相劝，也无有转机，妻子还是带着孩子走，啊，孩子上中学了，那、啊、还是等着冤冤相报啊。 了，这个了结啊，了结了才能走呢。冤冤相报没完没了，生生世世、啊，这也是他对你这样子，来世你会加倍的对他，这就冤冤相报，啊，彼此双方都痛苦啊！啊，一定要用智慧化解啊。所以佛家讲戒定慧三学，戒定慧三学学好了。 这些问题全都没有了。啊，这个幸福很不容易啊！啊，你对于这个佛菩萨、圣贤人的教诲要真正相信，啊，要真正学习，啊，才能够化解问题。啊，化解问题一定是从本身，有本身就能化解家庭。 啊，才能化解邻里相挡。